彰化社头市场里传来娇滴滴的声音，定睛一看，卖鱼的摊贩竟然是位年轻正妹。冷贝冷贝冷哈，冷贝冷贝冷贝冷。穿着灰色小背心，弯着腰，熟练杀鱼，对待顾客态度亲切。而逛市场的民众看到这一幕，赶紧上网分享，网友也纷纷揪团买鱼。但这名正妹表示，她只是来帮忙的。当了一年警察后，我觉得我的身体开始体重变重，对啊，过高，睡眠不足。表情浮夸，演起戏来毫无包袱，演出警察的心酸。没有看错，他就是这名卖鱼正妹，平时是名直播主，时常接演网路短剧以及开开直播与粉丝聊天。那赶快帮我分享直播 ，Hello， 我是阿鹏。坚挺的鼻子及圆滚滚的大眼，再搭配甜美笑容，27岁的阿鹏吸引将近5万名粉丝，美丽身影出现在鱼市场，也难怪吸引不少关注。记者陈胜伟、龚玉德、张志凯，彰化报道。